今时间8月29日，小宝李月汝在 WNBA 的最新赛事，本场比赛是由小宝所在的洛杉矶火花队对阵纽约自由人。受困于犯规麻烦，小宝在本场比赛中只获得了10分钟的出场机会，拿下了4分4个篮板球。汉比把球交给篮下卡好位置的小宝，漂亮的梦幻脚步甩开防守人上篮得分。强打，漂亮。刚才的那一记两分也是漂移着打了。这次小宝在低位强吃斯图尔特，连续晃动之后勾手得分。斯图尔特打板命中。第二节最后时段，这连续的两次犯规真的太伤了。让塞巴利对上李月汝，阻挡犯规，连续的两犯啊！小宝这两犯来得太快了。下半场小宝只获得了2分钟的出场时间，这个前场篮板球还是展现了功力，可惜没能打进。这个就是把李月汝换上来的非常重要的原因啊！这场比赛，另外这场比赛最终的结果也确实是没想到，联盟倒数第一的火花队战胜了第一名的自由人，爆了个大冷门。